谢谢爸爸妈妈照顾我那么久，然后呢，就是总算出嫁了，大家像废人一样，就是都是爸爸妈妈照顾的，然后很谢谢爸爸妈妈照顾。好的，过期要请人家给我，辛苦就好了。我们也说跟爸爸妈妈说几句话好不好，告诉他们你会真的好好替他们守护我们的秋衣。爸爸妈妈请你们放心，那初一目前我们一定会把他好好的照顾他，对，阿姨一定把你们两个也当成是我爸妈一样对待。OK， 恭喜你们第二首也过关，一起用福利的挺身的方式把多多喝完。好，把它喝完喽，有没有喝完了没？喝完就结束了吗？对，喝完就结束了。嫁给你，爽啊！你要照顾我一辈子吗？我照顾你三辈子，三辈子，我预约了，预约了三辈子。那这三辈子就麻烦你了。好的。因为新郎又再次害羞，所以还是由我发言。在场的嘉宾，我们非常感谢你们，因为今天是非常大日子的。我相信每个人，他们的好朋友可能也会有，就是今天产生婚礼的这个原因。但我很谢谢大家，就是为了我们，然后来，就是现在坐在位置上，然后替我们做这些祝福。
非常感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你们在赛场的每一位嘉宾，你们满满的祝福都让我们幸福的时刻。Changes everything.